哪里人？本地啊，本地的呀，那无所谓。手再拿上，这俩手都拿上来。对。你怎的了？咳嗽。阳之后咳嗽，还是？阳之前也咳嗽，可是我弟弟。啊。啊。咳嗽多长时间了？我。半年了。什么时候咳嗽？有时候重，有时候轻，有时候偶尔咳嗽，有时候连续咳嗽。早晨呢还是晚上？都咳嗽。都咳嗽啊！哎呀，你挺能挺啊。肺不疼，我哪不疼，胸也不疼。你不疼老咳嗽也受不了啊。早让他看他就害怕了。你得去。查过没？肺子有事没？没查过，我就合计，这我就说实话啊。然后我一合计，还有点儿你说那多复杂呀，也不知道找谁呀，也不知道怎么样。我说我先上刘院长看看，听刘院长，是不？我是相信刘院长。多大年龄？50。你瞅这爽，瞅这。在肺上有。有小结节。是吗？一定是有。你看这个有炎症。有炎症。有炎症。这个是属于逆流型，这个肾气也不好，就是你看的这是。咳嗽是连续性的吗？不怎么连续。有痰没？痰没，几乎没有。干咳。也有吧？没有。没有。你平常脸上出油不？有，现在最近出有点出。最近还出。爱出汗，是不？一动就。来，我看舌头来。黄腻。我肺子看全。舌头尖儿抵3个，然后再伸出来。舌尖抵3个，对，有瘀。是吧？有瘀。哎，你脾气不好。不，看闷。他脾气可好了。看你脾气。这家伙他倔啊，他不吱声。这攒呐，这不攒钱，这攒咳嗽都是。肚子有闷堵胀的时候吗？肚子没有啊。阴凉地方潮湿不？不，还行不。不，那个大便成型吗？有点不爱跑步吧？有爱跑步。你有懒乏沉没劲的时候？有。我告诉你是湿气重。潮湿的湿，这种湿气重的体质可容易得各式各样的皮肤病，每个人不一样，爱长各种结节，啊，这行好的土壤种啥它长啥，完你呢还闷的糊的爱生闷气，对，憋屈型的，你这属于，啊，就什么都能忍，但是你还生气，满手都是了，一个就给你开3天药。吃3天，把毒素都清出去。你这毒素攒太多了，你这身体不会好。这现在的人呢，这毒素产生，一是我们吃的，有的爱吃什么冰激凌了，什么蛋糕了，这些甲馅饼干了，这个酸类太多了，排不出去。再加你这生气，上火，说气儿消了。说我也忍了，其实都来体内的积攒来的，这都是啊。你得忌口，今后，生冷凉辣海鲜都不能吃，保平安，萝卜白土豆了嘛，这都不能吃了。你要吃这个病，它加重，还说不上得什么病，这是一。第二呢，个找时间跑步，每一天坚持不懈的，来锻炼身体，保卫自己，和别人没有关系。来修正我们这个病这个出现的，听懂了？听懂了。